嗨，我现在还在大理，我们在大理拍了好多期视频了，我们的老粉应该知道，我在大理有一个工作室，这个工作室呢，不仅是我工作的地方，也是我住的地方，然后这个地方呢，是我租的，是一个别墅，背靠苍山，面对洱海的一个大独栋别墅，它租金很便宜。才3000块钱一个月，然后它有好多的房间，然后有几百平米，你看还有这种带挑空的这种，设计就是挑空很高，然后里边很敞亮，里边还有我其他的小伙伴现在在工作啊，我找个地方坐下跟大家聊啊。这段时间呢，大家在评论区留言，给我出了过好多的主意。大家说你这个房子空的这么多房间是吧？为什么不拿它来做民宿呢？还有人说，你看你是做皮具的，为什么不搞一个自己的小淘宝店呢？还有人说，为什么不出一些教学视频，或者是搞一些线下体验课，教大家做做皮具呢？我实话实说跟大家啊，我做这行呢，做了10几年了。其实大家提的这些，我都干过，我真的都干过。然后现在其实都没有在做，因为什么呢？因为，我现在的这个状态就是想多给自己一点时间，不管是玩也好，还是旅行也好，还是怎么着也好吧，还是现在。想多给自己一些时间做自己现阶段认为开心的事情，但是今天我正好要去一个我朋友家里，他也在大理，这个朋友呢，他是以前我的一个徒弟，对，是我做皮具的徒弟，他现在就是自己在大理租了一个院子，然后这个院子租的比我这里还要便宜。然后他也是，就像大家说的，自己开了一个民宿，然后自己会做皮具了之后呢，开了一个淘宝店，然后卖一卖自己做的皮具，然后在院子里还搞了一个工作室，这个工作室又能自己来用，然后又能，做教学，就是来住的客人又可以在他那儿体验这种做皮具的制作。反正就是跟大家出的主意是几乎是一样的。今天我正好要去他那里跟他聊些事情，然后带大家去看看啊。现在是5一期间，说实话，这个期间我是不敢开车出门的，因为大理的游客还是特别多的，所以说今天我骑小摩托出去。到了啊，没有，哎，别走啊，这个就是华子，你不用紧张啊，就自然一点就行。华子现在应该还不知道，我现在已经是网红了，好几十万的网红，你知道这个事情吗？知道，你知道，你叫啥？探长，哦，我都不记得了。换了一下。哦，我说怎么不记得了呢？别上，原来，变熟了。哦，以前是那个黄刺毛乱炸的那个，有点像，许纳瑞的那个，是吧？走了，又换了一个。快介绍一下你这个地方，我这个地方，往里走。来参观一下。首先这边是展厅。展厅，对。这一看就是我们门派的，这也不用说这个。然后，厨房，厨房，哎，厨房餐厅，好，然后下一步，下一步，客房你不看了吧？客房现在哦，都有人住，不能看是吧？对，但是客房这个，上过这层的。哦。窗户里瞅进去一眼吧，小客房。
这块的客房，我之前是进去过，挺好的，装修挺好的。因为华子之前就是干装修的，干装修室内设计的。然后这个地方上来，对，这个介绍一下，这是个一年产300斤的柿子树。对，这个柿子树出的柿子，还有柿饼，还有柿子酿的酒，我都尝过。这个太厉害了。工作室。这个就是做皮具干活的地方了。行了，介绍完了，好，我走了，拜拜。行了，这进来基本上都看了一圈了。以我的经验啊，就是大家其实也并不关心说这块装修成什么样，怎么着的，大家最关心的就是你这个地方是多少钱租的。先说多少钱租的，说吧。18年底吧，18年底，现一在八年底租的2万4一年，一年24000，对，签了多少年？签了12年，12年，这个价格还是挺合适，比我那儿其实说实话划算多了。现在应该至少涨了1万多了。对，我那边其实也涨了。对，我今天我来之前，因为我拍我那块的时候，好多人都给我评论出主意，说你看啊，你这么大个地方也住不过来，为什么不搞一个民宿呢？然后你又是做皮具的，为什么不开一个淘宝店呢？然后又说你可以，这大理这么好的地方，搞一下什么线下课程啊这些。我说其实我都搞过以前，全都搞过。对，真的以前是都搞过。然后那个以前跟华子这边状态差不多，但是他这块其实我更喜欢，因为他这个地方就是在村子里嘛，其实是更接地气的一个地方，我觉得。但是以前我刚来大理的时候，也是在村子租过一个房你是锁龙科那边的吗？不是，是在甘家村儿，甘家村那边。对，其实离古城还是有点近的。是的。那我住那个房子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老鼠太多，那个我实在是受不了，因为那个。这么多结构房子吗？都这样。对，全都是老，这个老鼠多不多？自从有了猫就没有了。有猫。对。我第一个房子也是，就是你人在没事，然后你出几天门回来，哎呦。我有一次去泰国，去了半个月，回来我进厨房一拉那个抽屉，全是屎。满满一抽屉老鼠屎，特别可怕。行，走吧，你上完了。还有就是另一个问题啊，然后提问，装修一共花了多少钱？装修啊，将近20万，将近20万。对。这个将近20万的基础呢，其实还是在华子自己亲自设计、亲自动手的情况下，因为他本身就是以前是干装修设计的，然后就是动手这块儿也是比较强的，好多都不用请工人，其实好多东西，是吧？木工、水电，都没请工人。对，都我自己干的，焊工也干了一部分。对，就这还花了20多万，对，然后装修多少年？7个月，这是酒好吗？这是七个月。7个月，就是花了20万，然后全部都自己干，利用了用了7个月的时间搞出来这个客栈。都要哭了快。然后还有啥问题？我想想啊，哦对，还有一个就是现在收入情况怎么样？民宿这一块儿就是房租，涨个房租就可以了。哦，其实就是民宿这一块，基本上已经可以抵消房租了。对，初心就是这样的。现在好。基本上是能抵消房租。行，那然后皮具最近怎么样？皮具的话稍微差一点，不过还好。反正要哦，对，今年其实，不管是民宿还是体验课程的话，跟疫情影响，对，对，都挺大的。体验课之前挺好的，一到这种节假日或者是旺季，基本上都很多。对，因为来大理这个地方，说实话，又能玩，然后又能学点东西，然后应该是对，就都应该挺好的。然后今年可能就稍微差很多。对，我想还有啥问题啊？好像是。
没有了，那这期就这么结束吗？时长有点短吧？再凑一凑吧。对，我们商量商量，一会儿再拍点别的，先听一下。华子才是真正热爱 PG 的一个人，你知道吗？你看他的门把手啊，包括他这个客厅的灯罩，还有纸巾盒，好多东西都是皮子做的。我觉得华子的现在的状态还真挺好的。我其实以前特别羡慕他这种状态，就是能踏踏实实的在工作室里干点活，然后经营一个小民宿，然后教大家做做皮具什么的。其实我以前有一段时间是这种状态的，但是现在我跑野了，在家坐不住了。你说两句话好不好？你野了就不想回来了。对，然后我之前本来不是想的说想，拍一些视频教大家做一些皮具什么的嘛。然后我这次也过来也是找华子商量这个事情。你看他这边工作室挂着这么多工具，包括这边这么多工具，其实做皮具还是真的是需要很多工具的。我觉得大家就是说想尝试一下。让大家上来买这么多工具，好像是有点不太好吧？对，很多人就是工具买了，然后就做了一两个，然后就没兴趣了，对，这样。其实作为一个爱好者来说，怎么就无从下手的这个事情是吧？所以刚才我俩商量了一个事情吧，就是前期的话，我们俩可能想做一些材料包，材料包。就是什么叫材料包呢？就是。比如说，我们开发一个款式是一个钱包，然后呢，我们会把这个皮料就是大概都裁好，然后配一些，比如针说啊，针啊、线线啊，啊，对，你到家就能就先，对，先尝试一下，先体验一下这个工作。如果真的来说，做一个钱包，其实整个流挺程是麻烦挺的，挺复麻杂的，烦对，你要量尺寸，然后设计它的叫什么结构，然后你还要买一大张皮料，比如说你想做一个小钱包，你都要买这样一大卷皮料是吧？回去，然后你要配合各种这工些具，对各种工具，买刀，买各种东西。对，然后买完了之后，最大的就是刚开始我刚开始作为一个爱好者来说的时候，那个时候我们家住楼房，你知道，在家当当敲敲打打，经常引起投诉。所以说这个事情我俩想了想，就是让大家怎么开始。对，我俩就想到了这样一个，比如说你看。我们这么一大张皮，我们会把它裁成小份儿，然后装在材料包里面。然后有一些，比如说需要巨大的敲击那些东西，我们可能也先提把那前个孔打好，对处理好。对，大家可能就是可以体验一下怎么缝线，就是一些比较重要的环节吧。对，所以就是也算是亲手体验了做手工手皮工具皮具的，的一个，对对，然后能亲手做出来一个东西，我俩就是大概想的是这么个事儿吧，但是呢，这个事情必须有华子来帮我，就是我们俩一起完成，因为怎么说，就刚才像我说的，我已经跑野了，我在家坐不住了。他需要一个稳妥的人和他搭档。对，然后华子就做这个一些稳妥性的工作，然后我继续可以让我出去跑，对，但是款式的话，我俩一起会就是共同设计开发设计吧，研究对嘛，对对，然后今天我俩刚才也聊了半天了，基本上已经达成共识了，接下来我们就会做这个事情，大家再等一等吧，这个事情真的没有那么快就能做出来，对，然后。哦，今天怎么又说到这儿了？本来是说让带大家看看，就是，生活在大理的，就是你看啊，这个真的是说出来就是向往的生活，就是一个，现实版，对，现实版，真的是现实版。就是我跟你说，它都融合了什么啊？第一，它是有一家民宿，自己在经营小民宿，然后周围的环境特别美，它就是在一个村子里，而且村子旁边就是一个农田。从农田穿过来就是在现在刚到收土豆的季节，收土隔壁邻居给了好多土豆，吃一个月都吃不完。对，然后自己还有一个手艺，然后能做皮具，然后还能，哎，他对他还是那个
干装修设计的嘛，他偶尔还会做这方面的对，接工设作，计。对，接设计的活儿。然后他女朋友今天是没在家，出去工作了。然后他这个女朋友好了，这是好多年了，两个人一直就是，反正两个人相处的状态也特别和谐。今天没办法拍这个，没办法拍到他女朋友了，可能，也对。然后反正还养有院子里有狗，然后还有猫，猫狗双全，对，猫狗双全。然后还有柿子树，反正我觉得这一切吧，这一切的一切，哎，屏幕怎么黑了？没电哦，了吗？没有没有，它还在录，还在录。这一切我觉得都是一个特别理想的状态，对。然后那今天好像也拍了挺长时间了吧？哦，那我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就这样。没啥要说的了没啥说的了，再见吧，拜拜。